方便，开发生命真正的快乐泉源。就像人家说这边叫金三角，哦，金三角流行什么毒品？那他问我说没有，我说金三角流行贪嗔痴，所以叫金三角。但是金三角有佛法，所以叫金三角。这边有观世音菩萨，有释迦牟尼佛，有佛经啊，有出家人。金三角啊，所以如果你追求世间的黄金，那真的是三角啊，贪嗔痴啊。如果你追求佛法僧三宝，这边是金三角，这边你要修小乘的可以，这边你要修大乘的可以。啊，这边自不自由啊？这边自不自由啊？自由啊！像各位，你去泰国、缅甸，很简单呐、啊。啊，如果你住在美国，你就知道什么叫不自由啊。啊，如果啊，你要了解快乐就在这地方啊，天气又好，哎，钱又好赚，对不对？寺庙又多。啊，出家人又多，要放生没人管你，好，因为太好了，所以贪嗔痴很重。每天要钱啊，爱睡啊，漂亮啊，玩手机啊，啊，那你在享受金三角的贪嗔痴，你就痛苦了。但是在这边佛法修行，哎呀，太好了。泰缅边境因为战乱、毒品肆虐、贫困、缺乏医疗，造成许多单亲或没有父母的孩子。此次大其力弘法行程中，海涛法师特别带来来自台湾、大陆、马来西亚等地聚集的爱心，将温暖送给孤儿院中的孩童。首先很谢谢那么几位我们法师还有居士的安排，那我们有一次能够慈悲的机会。因为我们佛教徒永远相信做好事善有善报，而且能够让自己的生命有爱心有慈悲心，这是最好的生命。孤儿院内虽然资源有限，但法师教导小朋友看到自身具足的财富、健全的身体、年轻可以学习的时光，以及福慧人生的道德观念。各位在缅甸出生，你要觉得自己是最有福报，因为我们缅甸有佛教，喜欢做好事，道德这是世界最重要的东西。而且各位住在这里面，这么多兄弟姐妹，还有很多爱心的人，大家互相帮忙。我外面还看到很多可爱的流浪狗，在这边也很快乐。这就是我们在追求生命的快乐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各位还这么年轻，我们好羡慕啊！一个人就算他五六十岁了，他拥有几百亿美金，都还不如各位现在十几岁很健康又懂佛法。所以每一个生命都要被帮助才会成长，所以各位住在里面一起经常被帮助，但是就在学习将来长大如何帮助别人，我们也要将来长大帮助更多人，帮助更多流浪狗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就像佛陀要我们出家人不能有自己的钱，不能有自己的感情生活，也离开爸爸妈妈，他就叫我们学习，你要被帮助你才会感恩，进一步你也要这样去帮助别人，让大家都快乐。所以各位千万不要看不起自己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心中有佛，我们是佛教徒，虽然可能你没有跟你爸爸妈妈住在一起，但是这些老人都是你的爸爸妈妈，你也去关心他们。前面还有一个老人院，我们刚刚走错了，那边有很多老人，你也要去关心他们。
所以佛陀说，痛苦才是我们最好的老师，因为痛苦我们才会学着关心别人的痛苦。所以如果各位很有钱很有钱，你就每天打电动玩具去玩，你就不会提早了解佛陀的智慧了。所以我们佛教徒把爱心把慈悲当作我们的生命，也希望各位在这边学习被爱，也学习将来要去爱更多的人，爱穷人，爱有钱人，爱动物。我想这是我们有因缘大家生活在这边，因为我们是被国家爱，被政府爱，被大家爱啊，我们进一步要去爱所有的一切。也希望各位学习过一个不要贪心的生活，如果我们不要贪心，欲望比较少，我们很快乐。所以佛陀说，没有欲望的快乐比满足欲望快乐百千万倍。要学习那种没有欲望不贪心的生活。在三间孤儿院的奔走过程中，车队无意间来到一间老人院。法师也特别把握这个机缘，为院内老人们做简单的药师烟供，祝愿老人们平安健康。院内老人领受大家的关怀后，也为大家祈愿祝福。啊，现在老人也要跟各位祝福一下，他们会念经哦。你们合掌啊。Tana sini sani sang wala putana pasaino Gatalu tama watenti Samsat kukukunka 祝福今天来的高僧以及所有一起居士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出入平安，心想事成，大家积极利利，互相相爱啊！谢谢阿弥陀佛。好，那我也代表很多信徒，这边有5000块美金，来布施。那现在我们居士应该可以一人拿一包，然后呢，跟小朋友结缘，他像你的兄弟，像你的子女一样，好快乐啊！慈悲之旅随行团员们在大喜利山间的三间孤儿院，分享着食物、文具、衣服等生活用品，喜悦的心情在夜色中灿烂成一道慈悲的光明。Thank you.
而且有一点我必须告诉各位，假设你的爸爸是得胃癌往生的，如果他现在还没有超度，胃还在痛，你做儿子的或做孙子的也会变成胃痛，你都不理他，甚至也会变成胃癌。所以这一点我们超度祖先也一定要布施他才吃的药给他。那各位以后自己在烧这个药的时候，譬如说你胃痛的药你经常在吃的，最好也布施一颗在里面给所有正在胃痛的众生，你那个力量就很大，你胃就很容易好。所以我一直要强烈的建议各位，你爸爸是心脏病死亡的，那你烧药的时候买一些心脏病的药草或西药把它烧，然后用你爸爸的名字回向给所有心脏病的众生，然后他的心脏病就好了，不执着了，就可以超度，然后你会发觉家里的人的心脏病也比较好。等一下要拿下去烧，如果你刚好身上有带你在吃的药，最好放一颗进去，塑胶纸拔掉然后放进去，顺便丢下去烧，那这样力量很大。如果没带来也没关系，你等一下在后面念嗡阿吽的时候写上胃药，这样念嗡阿吽的时候写上心脏药，然后它就变成心脏药胃药。所以你写越多越好，各种的胃癌死掉的啊，肝癌死掉的，这样啊，然后心里念着嗡阿吽，但是写的是你们的印尼文中文的药的名字，就这个药就变成那个药，要这样想。现在发给各位一个空的，你可以拿回去印印，以后修金砖你就放一张，然后你也可以自己用 copy 多一点，偶尔烧一包药，烧一包药，人家烧金子你也顺便把药烧掉布施给众生，所以你回去自己 copy 啊。好，来，各位把药拿起来，你先写一下，你要写什么都可以。还有一个方法，这一包药你用你爸爸的名字布施，所以如果你要用你爸爸的名字布施，用倒数第二只手写你爸爸的名字，用他的名字布施的啊，然后又变成心脏药，你都可以写，只是你要一直念嗡阿吽嗡阿吽，等一下布施啊。所以有笔就用笔，没有笔用这样写，至少你姓陈，你要写陈氏历代祖先啊，用他的名字布施给众生，他们得到这个功德。Thank you.